你的小故事，我的大新闻，欢迎收看 PEPPO 公民新闻报。现在正是花莲六十诞生的金针花季，每年总是会吸引大批的观光客前往感受一片金黄的美丽景致。而今年花季前正好有台风来袭，花况如何呢？公民记者告诉我们说，幸好刚走的南马都台风对于金针花并没有造成太大的影响，当地还是可以看到金针花盛开的景象。而透过影片，他也要跟我们分享花海的缤纷。原本翠绿的山坡像镀了金粉一样黄沉沉的一片，娇嫩的金针妹忍不住要轻抚这片金黄色的花海。这就是有小瑞士之称的花莲六十诞山。金针花素有一日美人之称，姿态万千，金黄色的外形亮眼迷人。清晨时分，它含苞待放，太阳露脸后，它笑眼逐开。不同的时间有不同的迷人造型与风情。头一个吼，算算嘞，种水果也袂算袂好啦。伊安怎啦？爱搁介绞工，搁消毒遐个。啊，倒要看到遮，搁遐拄拄开始种金针。啊，金针的时阵，哎呦，卖起来，收起来，哦，那遐好，大家烧在种。啊，迄个时阵，淡淡人都一直收起啊，啊，袂介大人都一直收起啊。啊，种种嘞，都将个安尼就调伫遮。看着翻腾的白云，会让你觉得和天是这么的接近，不由得想拿起相机猛按快门，生怕美景一溜烟的就消失无踪。接下来镜头转到台南，要带您去看另外一个仿佛世外桃源的美景，那是红树林的水上森林隧道。在前方，我们就要进入今天的重头戏了，我们的绿色隧道。基本上呢，我们这条绿色隧道最主要是由海前宫吼跟两南里这两种红树林所组成的。那如果说我们在不去好好的保护它，很有可能就是说这些红树林有些它的数量就会在台湾可能或许会消失掉。因为在五六零年代的时候，像我们高雄港那一带，就是为了要那个建港要扩建，其实原本早期台湾有六种红树林植物，哦，有两种，一个就是红茄冬，一个是细蕊红树，就在那个时候呢就绝种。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还蛮可惜的事情啦，因为基本上其实红树林对我们生态的环境其实蛮重要的，因为基本上它们是生长在河海交界的地方，所以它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根部的系统，事实上它是可以什么，它是可以拦截滩地，而且可以拦截水面上的一些养分，它就可以提供很多鱼虾贝类来生长，那鱼虾贝类过来这边生长就会吸引很多鸟类会过来这边觅食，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丰富的食物链。台南的水上绿色隧道，珍贵的生态需要大家一起守护珍惜。台湾各地有许多美丽的景致，透过地方公民记者的镜头以及报道，呈现出台湾最自然、最纯真的美好。希望你喜欢 PEPPO 公民新闻报，我们下次见。